当中国继续在东突厥斯坦任意拘留维吾尔人时，一些关于被拘留者的信息仍在继续披露。据自由亚洲电台报道，2002年至2001年参与编写中学文学书籍的卡米尔·拉希姆教授，于2018年4月在乌鲁木齐被拘留。目前居住在荷兰的女儿梅哈巴·卡米尔证实了卡米尔·拉希姆被中国警方拘留的消息。记者对东突厥斯坦的严密监视感到震惊，该地区数百万维吾尔和其他穆斯林被关押在集中营。据彭博新闻社报道，彭博社的2位记者最近根据中国的请求和组织来访问了该地区。记者对该地区的严格监视感到震惊，他们一直被警察追踪，购物中心等所有的公共场所都被要求全身扫描。记者还访问当局安排的几个再教育营，让他们感到奇怪的是，每次他们问里面的人犯了什么罪，每次他们都用相同的关键短语收到类似的答案：他们被极端主义思想感染，并试图感染其他人，然后才意识到他们在难民营中的错误。许多人都包括这句话：我想说，我自愿在这里。谈到委内瑞拉反对派计划在5月1日举行该国历史上最大规模的示威活动，扎哈洛瓦呼吁委内瑞拉政客不要挑衅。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洛瓦在每周新闻发布会上对反对派领导人瓜伊多关于5月1日将是该国历史上最大的一次示威的声明进行评估。扎哈洛瓦强调，美国目前正在竭尽全力推翻现政权。中国星期四说，已经就一艘法国军舰非法进入中国水域向法国提出严正交涉。中国国防部发言人任国强星期四在北京的每月新闻发布会上作出以上表示。据路透社报道，一艘法国战舰4月初穿越台湾海峡，在通过时曾有中国军方船只尾随。据路透社报道，法国国防部表示，法国海军平均每年1次越过台湾海峡，没有任何事件或反应。另一方面，台湾国防部本月初曾表示，中国舰11战斗机于3月31日飞越台湾海峡。今年3月，博苏甫号巡逻舰伴随美国海军克迪斯维尔伯号导弹驱逐舰穿越台湾海峡。斯里兰卡总理维克勒马辛哈警告说，在复活节组织恐怖袭击事件的一些嫌疑人仍在外逃，他们可能组织新的自杀式袭击。另一方面，斯里兰卡国防部长赫马西利菲尔南多已经辞职。斯里兰卡首都科伦坡多处教堂、酒店发生连环爆炸，目前已造成359人遇难，500多人受伤。